们有这个车门系统，能减重，综合减重50%以上，包括整车的这个覆盖件，对吧？同样可以减重50%以上。减重对于新能源汽车来说非常的重要，它除了可以提升这个续航里程以外，它可以把整车的重心降低，它可以在强度上可以做很大的一个提升。未来新能源方面在那个电气化、智能化的应用更广呢，会对材料提出更高的要求。碳纤维作为一个非常高端的一个新材料呢，会提供很高的便利，有它独特的优势。它呢是我们的基于我们设计师的一个对未来出行的理念的一个无限畅想。比如说现在呢，您看到的这个座椅呢，它不是完全在座舱内，而是它缓缓地移出。其实呢，我们想通过座椅来表达我们这样给用户提供的这种仪式感。我希望我们的这个设计师的这些想法呢，能够都体现在我们的量产车上，给用户提供这种实实在在的这种更好的这种出行体验。比如说你不通过后视镜，不通过这个反光镜，然后你是看不到很多内容的。但是通过这种可视化的一个生成，可以把周边的东西通过我的这些感知设备感知到以后还原在你的车内。像这种 3D 的车控的功能，其实目前已经在未来理想小鹏极客的车型上，包括自己的车型上已经实现了。那我们这个做的东西其实是在那个上面去做一个升级吧，更加前瞻性的一个东西，然后来去引领行业。